有一只很凶。又是合适的，坏了很多。没有听见风扇响啊。是有点软了啊，都软了。那个上面制冰那块儿，这块儿没有制冰了，这个地方。它是温度不够，它就当然不这制冰了。全少了。对，温度不够，它当然不制冰了。对吧？你把这个里面全给也全部清空啊。对。哇，你的矿泉水怎么放这里？这不是？你看看。我把裤子拿了，这东西放裤子里。又是结冰了。我去拿一个裤子。结霜了吗？关点。等会儿先。冰箱结冰了可不行。这下面没有冰了，这下面没冰的话，那就有可能是漏伏了。
那就看看风扇的问题。那是不是那个没有扶着里边？风扇不转。测一下。风扇拆下来检查一下。也不知道是。这个是灯，这个是多少伏的也不知道。这个上楼，上楼去，这边这边上楼去。你把电源给我打开。上楼，然后我把抖音放上楼上。
那个把它压上去。压么的？这个。妈咪，对。接触不到还是很好。就佛菜。就变成厚厚的。就按这个吗？不准。这个控制板坏了。那下边不制冷，还是上面不制冷？制冷应该没啥问题，主要是这个风扇不转。风扇不转，它冷气就散不出来嘛。它制冷效果很好的。控制板不发出指令，或者是指令到不到风扇来，我理解对不对？就是它不给它一个电压，这个是个，是的，我这也写是交流120的，还是交流12伏？也不知道。这个拆开看一看，它的结构看看是。是真的，所以它这个没有电压出来，可能那个控制板就坏了。直流13伏，可以拍一下，这个看不见。DC 13伏，3.3瓦。找了个12伏的电源，试试风扇转不转。这你以为？先给我插上，在哪里？有插座。哎呦，我操！反了。反了也不要紧，它也应反了该转了。也反转呢。不转了，是好的吗？我操，是12伏吗？测一下。如果不转的话，那就是这个电机有问题了，那换不上去。对，12伏可以。可以。它坏了。这个坏了。风扇坏了还好点吧？
那就是博先恢复博原样。士的那个零配件很难搞的，他们服务很差的。那是先把它装回去，冰箱还能制冷是不是？对。那我东西还可以放回去是不是？只能是将就着，还是它因为它风扇没有了，那温度下不去嘛。是，它只要它能装回去，等着配件。